那今天第一个小时会跟大家延续我们上个礼拜所开始讲的All Pay Auctions 全付拍卖。那我们要看的赛局规则很简单，就是有 Anger 竞争者他们都来角逐同一个奖项，这个奖项对他们的价值是共同的，都一样是 V， 而且大家都知道。那在我们简化的这个拍卖故事里面， Anger 竞争者他们同时秘密的写下他们的标金，他们要出多少钱交上去，那出价最高者得，但是每一个人都需要付钱，付出他所填的标金，包括得标的或者是输掉的。上个礼拜我们简单的讨论过，这个拍卖规则有点像是一个寓言故事，然后它刻画了我们生活中很多时候竞赛竞争的场合。为了准备 OK 升学考试，或者是比赛或者是抢这个最先研发出某种专利，那么你事前需要下功夫，需要做投资，可以是金钱，可以是时间，可以是这些准备工作所带给你的痛苦。但最后不管你是赢的还是输的，比赛你是金牌银牌还是什么都没有，你事前的投入是没有办法，是不可逆的，是没有办法返回给你。所以All Pay Auction 这样的赛局常常会被应用到这个所有属于竞争竞赛这样的领域。所以有一支文献叫做Contest。但是之后他也会看到 All Pay Auction 这个模型它不是很好分析，所以以至于他在学术领域或者是应用的领域并没有那么常被大家使用。可是我们仍然来看一下从这里可以得到哪些洞见。我们上个礼拜也简单讨论了在这样子的应该说我们先把分析的范畴局限在两个竞争者。刚才说 N 个人，但是我们今天的讨论就局限 N 等于2。然后我会用比较口语的方式，胜过用数学证很严谨的数学证明来带过中间的逻辑。所以我们的两个竞争者基本上是你跟你的对手。OK， 这样。上个礼拜我们讨论过，在这样子的赛局当中，它不存在任何只用单纯策略的均衡 （pure strategy equilibrium）， 它是不存在的。理由很简单，任何人都不希望你的模式、你的思考方式、你的出价是多少被别人破解。你只要被别人破解，其他人就可以比你多努力一分，多出一毛钱，然后就胜过你。你输掉了，可是你还是要付你出的价，划不来。所以大家希望保持不确定性，在别人眼中保持不确定性，保持模糊，这是背后的基本精神，所以没有单纯策略均衡。但是之前讲过从 Nash 开始证明了这个允许混合策略的 Nash 均衡永远存在。所以我们今天的目标就是透过一系列的这个逻辑推演，把全付拍卖里面的 Nash 均衡、混合策略的均衡把它找到。我先讲理论上面的定理已经给我们信心说这个均衡它存在，因为它存在，因为我们相信它存在，所以我们的目标是找到它就好。那在这个过程中，我想把我们的分析做进一步的简化。我们的目标 we solve for a Nash equilibrium， 目标找 Nash 均衡，但是 Nash 均衡很多，然后允许混合策略的话，每个人可以在不同的这个出价，可能是从零元到奖品价值 V 中间，都是大家可以选的数字，然后大家可以在这当中混合，就是可能性非常多嘛。所以我们再简化一件事情，
我们来聚焦在对称的均衡，所以我这边写Nash equilibrium with symmetric mixed strategies。我们要找的是Nash均衡，你跟你的对手互相采取的策略是彼此的最佳回应。然后我们知道单纯策略没有了，所以你跟你的竞争对手在出价的时候会带有保持一些随机性啊，有可能出价高，有可能出价低，然后用不同的几率去混搭。除此之外，我们在假设你跟你的竞争对手所采取的这个行为选的策略是一样的，这个一样我们称它为对称。为什么我们要看一个 symmetric Nash equilibrium？ 为什么要看一个对称的均衡？在学术上面，大家解释原因的时候，常常有一个官方的解释跟一个真实的解释。真实的解释是，如果两个人的选择一样，大家行为是对称的，数学上比较好算，然后我们的技术能力才分析得出来。然后如果是允许 asymmetric， 那它可能会有各种奇奇怪怪的状况，你永远出高价，然后我永远出低价或什么之类的状况出现。理论上存在各种奇怪的状况，增加了分析的复杂性。真实原因我们聚焦在 symmetric equilibrium， 容易分析，我课堂上可以半小时带过背后的观念。去掉 symmetric， 去掉这个对称性还是可以做，但是它数学上复杂很多。那官方的理由呢？官方的理由不能说我只会这个，所以我才做这个。官方的理由我们可以这样子想：这个竞赛，这个全副拍卖的规则对每一个人来讲是一样，大家是处在一个公平的环境、公平的条件之下去竞争。那所以如果我们一开始先来看，如果有存在一个均衡，而且这个均衡里面每一个人的行为模式都一样，似乎也很自然，因为我们所处的环境规则对待我们是一样的。 OK， 好，这是官方的答案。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做呢？这个学期到目前为止，我带大家分析赛局的均衡最常用的概念就是best response analysis， 最佳回应分析法。但是当我们面临到一些很复杂的赛局，有的时候你要去穷尽的去分析它的这个最佳各种不同状况的这个最佳回应，可能选择会非常多。所以另外一个常见的方法，也是我在我自己赛局领域的学术论文里面每一篇文章，我的每一份研究都用的一个方法，大家知道叫做什么吗？叫做猜。就是你从你的直觉出发猜这个均衡会长什么样子，然后再证明它这个情境就的确是符合我们均衡的定义。所以我今天会带大家用的方法呢，就叫做guess and verify。根据直觉先去想象，如果有一个状态你我互相玩出了彼此的最佳回应，它有可能是什么状况，然后从这里出发我们再去证明我们的猜测是对的，或者是我们一开始的猜测当中保持了一些弹性跟一些参数，然后在我们验证我们的猜测的确是均衡的过程中，我们把这些参数、把这些弹性都能够确认下来，都能够解出来。这是我今天要用的方法。好，所以我们现在就从你的角度出发，然后你思考你要如何出价，
当然你就要先去判断你的对手会如何出价，对于你的对手的策略你要形成一个预期，然后你现在知道你的对手他不会出单纯策略，他不会仅仅死抱着某一个数字，那他会在一些数字当中跳来跳去。那么不如我们就这样猜，我们假设你判断你的对手出的这个价格会落在零到 M 之间，它最低不可能出负的嘛，它最小就是出价零或者是很小，然后它再怎么样，它出价可能会有一个上限，那个上限是多少你不知道，所以我们就先假设那个上限是 M。 OK， 你的对手会在零跟 M 之间出价。那当然现阶段你可以想象这个 M 照理说它不应该比这个竞争的奖品的价值更高，因为任何人出价大于奖品的价值，这是 open auction， 你输了你还是要付你所出的价格，所以任何的价格大于 V 都是劣势策略 ,strictly dominated strategy。所以现阶段我们知道 M 所代表的是你认为你的对手他有可能出的最高价，但是我们私下知道这个最高价一定会小于等于 V， 但 M 是多少不晓得。然后让我们假设你的对手会在零到 M 这当中，在这个区间的价区间当中的所有价格，数学上就是零到 M 所有的实数，你的对手会在这中间任何价格他都有可能出，都有可能混搭。OK， 这是我们的假设。我们要继续猜，你的对手会用什么样的这个几率分配，或者是这个几率的这个density。去混搭零到 M 这当中无穷多个出价的可能性呢？那我们来看这一页。You expect your rival to bid according to some distribution. 我们写下一个函数，我们称它为 F。假设你的对手就是用 F 这样子的这个几率分配来在这个零到 M 中间的这所有可能的价格中间随机的选择 ，OK， 我要出什么价？那这个 F 是什么？什么东西叫做这个distribution？ 什么叫做几率分配？我们从直观的概念来看。假设大写的 B 是任何这个大于等于零的一个数字，假设大写的 B，OK， 是任何正数或者是零，那么我们就来定义，或者是就来给予 F 这样的诠释 ，F of B 所代表的意思就是。你的对手他所出的价格会小于等于大写的 B 的几率。先前我们在分析网球的混合策略的时候，你可以往左可以往右，所以我们设定往左的几率是 P， 往右的几率是1减 P。 那后来我们看 Battle of the Sexes，然后大家在考试还是作业当中有看那个《战争与和平》，当一个赛局当中参与者面对的选项是有限个的时候，我们要处理混合策略都是可以用不同的几率的数值来表示，我做这个行动的几率是多少 P1， 做第二个行动的几率是 P2， 第三个行动的几率是P3， 以此类推，大家就是用这些几率的数值
做了假设去分析。这里所面对到的一个新的技术上的挑战，是零到 M 当中理论上你可以出的价格无穷多个。OK， 你可以出2块钱，你可以出 2.28， 你可以出 2.375， 你可以出 2.464351 元。OK， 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就没有办法用这个几率数值的方式去一一的假设，那我们就需要来看从另外一个角度切入。OK， 你既然有时候出高价，有时候出低价，我创造一个函数 f 来刻画你的价格会，你出的价格会小于等于某一个门槛的这个几率是多少？我用这样的一个 f 的函数，这个 f 函数会告诉我，当这个门槛是从低到高位在不同数值的时候，那么你出的价格，你随机出的价格小于等于这个门槛大写 b 的几率是多少？我们是用这个方式来刻画混合策略。那这样子的定义的 f， 我们就称它为是一个几率分配 distribution function。我给大家几个例子。假设大写的 V， 我们的奖品价值就是100元，所以任何人你的对手他的出价怎么样都应该小于等于 V， 因为他的出价如果大于 V， 这是一个劣势策略，它不是一个理性的选择。所以从这里个推论出发，我们是不是立刻可以得到一个结论 ？F of 100。或者是我写 f of v， 它会是多少呢？它就会是你认为你的对手出价小于等于100的几率。它只要是理性的，它出价不会大于100，所以小于等于100的几率就是一，就是100%。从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判断出来。再假设，如果你知道你的对手他怎么样？他会认他来参加这个全副拍卖，他不会放弃。现在我定义什么叫放弃？如果我要参加一个比赛，然后我什么都不做，那就是我称为放弃。所以出价零元是放弃。如果你知道你的对手他不会放弃，他只要来了，他好歹出一点力，他好歹喊一点价格，那么你就可以知道这个 f of 零，你的对手来了，他的出价小于等于零。的几率 ，OK， 会是零。正常从数学来看的话，我们能够说的事情是，对于所有这个小于零的大写 B 的这个门槛来说 ，F of B 是小于零。但是如果我们在假设你的对手他来了，他好歹会喊一点价，那他不可能是来参加然后还不出价，那么我们就多了这个条件 ，f of 零啊，它等于零。但是你需要知道这个，你需要知道左边 f of v 等于一，它是建立在 rationality 理性，不会玩劣势策略的假设之下。那 f of 零等于零，它意含着你的对手他不可能有一个一个明显的一个 mass 的几率是出价为零，那么所以当我们这样子设想的时候，背后已经偷渡了一个假设，就是对手来他不会带着一个正的几率，是他就放弃，他就不出价的。Okay. 然后此外呢，我们再来看，比方说 f of 十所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就是你的对手他出的价格小写 b 会小于等于10元的几率。那不同的几率分配，这个数值 f of 十如果很小，代表什么 ？f of 十如果很小，表示你的竞争对手他在随机出价的时候，他会出非常低价，底部10%价格的几率小，他会出这个
10%到100%中间偏高价格的几率大。反过来，如果 f of 十是一个相对比较大、比较接近一的数字，那表示你的对手有很高的几率，它的出价会落在0到10这个范围当中。Okay. 此外，因为这个 f of b 它本身代表的是一个几率的概念，对手出价小于等于大写 b， 所以我们也知道，下一个条件就是。这个 f of b 它必定是介在0跟1之间，因为它是一个几率。而且随着 b 的增加，随着这个门槛的增加，这会是一个递增函数。这些是来自于 f 这个几率分配的定义自动就会衍生出来的性质，不需要额外的条件。所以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大概可以知道一件事情，比方说 f of 十会必定小于等于 f of 15会小于等于 f of 30，诸如此类。随着这个里面的门槛增加，你的对手喊价会小于等于这个门槛的可能性只会增加，不会减少。所以这个几率的数值就只会增加，不会减少，但也可能一样。它喊价小于10元，小于等于10元的几率，一定不会超过它喊价小于等于15元的几率。OK， 因为它喊价小于10元的时候，就自动符合了，但那时候它的喊价也会小于15元。OK， 所以我们对于这个几率分配，它必定随着大写的 b 是一个递增的函数。里面的这个门槛增加，这个几率值可能持平，可能上升。接下来我们来看，如果会出现等号，代表什么意思？如果 f of 十跟 f of 15这两个几率是相等的，代表什么意思？可能就代表你的对手。它在10元到15元之间这个范围，它绝对不会出这些价格，代表这件事情，因为它只要它有一些机会会喊价在10元到15元之间，那么你对手的出价小于等于15的机会就会高过它的出价小于等于10的机会。如果它出价小于10跟出价小于15出现的几率是一模一样的，那表示在10元到15元之间的价格，你的对手是会跳过，他从来不会把中间这个范围的价格混搭进去。我从这边是拿一些用一些例子来简要的介绍，快速带过这个几率分配 F 这个函数它的意义以及它的一些基本特性。所以到这边为止，这一块都是从定义来的特性。所以 f of v 等于一是源自于理性 ，f of 零等于零是源自于我们外加的假设。你的对手来了，他不会出现一个正的几率是要放弃。然后这些是基本特性，但是在基本特性之外，让我们在因为现在。现在你的对手用什么方式来混搭？我说是我们是 guess and verify， 我们先猜再验证。既然是我们猜，那我们可以猜的，我们在我们猜的过程中，我们可以再多加一些的，让我们可以再多加一些些的假设。让我这样猜，你的对手在零元到最高，他可能喊的最高价 m 之间。它不会跳过任何的区间，不喊价。再让我们假设它在零元到 m 之间，每一个可能的数字，它都有机会喊到，它都会混搭进去。而且在零元到 m 之间，b
并没有哪一个价格是他特别偏爱的，以至于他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 mass 一个正的几率会特别喊某个数字。让我们额外加这些假设，这些假设都在一起所带来的效果是什么呢？是这样子，我画这个图，我想把 F 图示，横轴代表的是我的大写 B， 然后纵轴代表的是我的这个 F 函数的这个几率，然后你知道这个 F 的函数它必定是它的值必定是介在零跟一之间，然后我们有意义的这个大写 B 的数值其实也是介在零到大写的 V 之间。OK， 门槛只要高过奖品价值 V。其实不是那么有意义，大家不会喊价超过大写 V， 大家不会喊价是负数，所以我们聚焦在大写的 V， 我们这个门槛是在零到奖品价值 V 之间，几率会介在零到一之间，然后我们现在要来把我们心目中猜的这个 F 函数画出来。那么我已经前面已经说了 F of V 等于一。所以我知道当这个门槛是比奖品价值 V 大的时候 F 是等于这个几率都是一的。那我们前面也假设了，我们假设了你的竞争对手他会出价的最高价其实是 M， 在这个 M 的假设之下，我们进一步可以得到 F of M 等于一。为什么？我们前面说 M 是你对手有可能出的最高价，所以他的喊价一定会小于等于他所出的最高价，所以 F of M 他一定永远出价是小于等于 M， 所以这个几率就是一。所以我们从我们前面做过的假设，我们就得到从这里开始这个 F 几率分配的函数就是水平的，是这样子。然后它的起点是从零开始，然后再加上零到 M 中间的所有数字，它不会跳过，每一个数字都会混搭进去，然后它也不会特别偏爱哪一个数字，会特别常常去喊，会给一个mass probability 是一个正的几率去喊它。那么这样子，我们所猜出来的一个。根据我们目前的猜测，你的对手混搭不同的价格所用的这个几率分配 F 函数大概会是长这样。中间这段我们真正要抓的特性就是它是严格递增的，而且它不会断裂，它不会跳跃。所以这边是 F 从零到 M， 它是连续的，然后它是这个strictly increasing。OK， 它不会出去上去，然后它不可能凹下来，它不会出去上去，然后平一段再继续翘，它不会，它也不会出现上去然后跳跃了一段距离，然后再继续往前，都不会，它是一个连续的 ，OK， 连续的，然后是一个递升的这个函数。好，我上课的时候用的方法是我们先猜你的对手会用这样的方式来玩这个赛局。那你说实际上在做研究的时候，当初分析全副拍卖的学者他是怎么做的？实际上我们大家第一篇研究 Open Auction 的论文一开始先去分析在均衡发生的时候必然会满足哪些条件，哪些现象。在均衡的这个几率分配函数必然会要满足哪些数学的特性，然后先证明完了这些，然后再在这个框架底下进一步分析。所以我们现在所猜的东西在学术的论文里面其实是可以花
很多的篇幅，大概将近10页吧，在第一篇论文的时候，来证明说在均衡的时候，这些条件必须要被满足，啊，只要它不被满足，那不可能是均衡。那我们今天就略过这些步骤，就很神奇啊，就我们有办法猜啊，一开始是这样。好，到这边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对于这个 F 的定义是很重要的，你要了解，你才有办法继续听接下来20分钟。简而言之，如果其他东西对你来说太复杂 ，F of B 就是你的对手出价会小于等于门槛大写 B 的几率。好，就这样。给定同样的门槛，数值越低，表示他出低价的几率变小，他出高价的几率高。给定同样的门槛，这个 FB 的数值越高，表示你的对手出低价的机会越高，出高价的机会越低，大概是这样。好，到目前为止我们是猜，因为从你的角度出发，你会想要先判断，你的对手会怎么玩。那么，给定你对对手的猜测，或者是给定你对对手的策略的认知，接下来我们就要来思考你自己所面对的问题。你的选择是什么？你的选择就是我要出一个价格来参加全副拍卖。在这里我们就打假设，大写的 B 就代表你的出价。 Suppose that you bid capital B。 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给定任何你的出价，你要来计算你的期望报酬。那你的期望报酬是多少呢？这部分我先在黑板上计算，但是其实投影片是有同样的内容，但是在黑板上我可以边写边讲。你的期望报酬，当你出价是大写 B 的时候，不管你赢了还是输了，你最后都要付你喊的价，跑不掉的。一旦你赢了，你可以得到这个奖品，对你的价值是大写的 V。但是你只有在你赢得这个竞争、赢得这场拍卖的情况之下，你才会获你才能赢得这个奖品价值 V。 所以你的期望报酬其实就是奖品价值 V 乘上你获胜的几率，然后再减掉无论如何你都必须要支付的价格。这个是你的报酬函数。所以接下来的关键就在这里，你获胜的价格要怎么计算？你获胜的价格该怎么算？我们把这个东西拉出来看。我比较简略了，这个 win 是指你赢啊，不是指你的对手赢。我符号稍微界定一下，大写 B 代表你的价格，好不好？小写 B 代表对手的价格。从你的角度出发，大写的 B 是你的选择，所以你知道这个数值是多少。从你的角度出发，小写 B 是你对手的选择，而且它还是跟着一个几率分配来随机的出价。在你眼光来看，小写 B 不是你能控制的，是一个随机变数 （random variable）。这从你的视角出发，超之于人，而且它是跟着某一个几率分配来决定它出价的大大小小，所以这是一个 random variable 小写 b，
大写 B 是你知道的一个数值，是你的选择。好，所以照理说，你赢的几率应该就会等于你出的价格比对手的价格高。很简单吧，两个人竞争，我的价格比你高，我就获胜。那你说会不会出现平手？这里就面对到一个几率计算上的一个技术性的问题。现在你的对手是在零到 M 这无穷多个实数当中啊，随机的每个数字都有可能选到。然后我们刚才假设你的对手他不会特别偏爱哪一个数字，说啊我特别喜欢数字三，所以我永远有三分之一的几率是选三，不会。如果你的对手是零到 M 这无穷多个数字，每一个都有可能会选到，那么他会选中特定某一个数字的几率其实就微乎其微，到几乎是零。所以你的对手他出的价格要正好跟你撞到，跟你出的大写 B 是完全相等的几率几乎是没有。因此我们在这里我们就可以忽略掉平手的状况。情况是这样，如果你跟你的对手都只能在两个数值啊，大家只能选择十元跟二十元两个数值当中选，然后你丢骰子决定，大家会平手的几率是可以算的，是正的几率。但是现在你的对手是在零到 M 当中有无穷多个实数当中来随机选，然后正好他选中的几率，他正好他选的数字跟你挑的数字是一模一样，这个几率微乎其微，因为他有无穷多个选择要撞到你，要跟你一样，是微乎其微。所以我们暂且就可以放心的啊，不管那个平手的情况，因为平手是几乎不会发生的。在数学上，其实它平手发生的几率就是零啊。但是好，不管，我们就是平手几乎不会发生，所以这个几率它其实就等于大写的 B 大于等于小写的 B。因为既然平手不会发生，所以我比他大是我赢，我比他大或等于他也是我赢，因为几乎不会出现等于他，所以我就加罪字，多加一个不会发生的情况，这两个几率啊仍然是相等的。然后我把这个夸弧里的东西倒过来写。我的价格大于等于对手的价格，我反过来写就是对手的价格小于等于我的价格大写 B。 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框框，小写的 B 从我们眼睛来看是 random variable， 是随机的，大写的 B 是我选择，是我知道的一个数值。那么但是我光从这里只从数字数学定义来看，这个几率不就是对手的出价会小于等于大写 B 这个门槛的几率吗？那从我们前面的定义，这个东西不正好就是 F of B 吗？那就出来了。经过一连串的连结，我会获胜的几率就等于F of大写 B， 就等于我们假设对手的出价的这个几率分配里面套上我出的价格大写 B。 到这里有没有问题？这个过程，这个逻辑过程中唯一比较复杂的是我如何从这里跳到这边，从这里跳到这边会用到我前面做的一些技术性的假设。好，会假设说无穷多个选择当中他选到正好跟你一样的几率为零。当你接受了这个，你获胜的几率就等于 F of B 这个大写 B。 那么从这里出发，我们就可以做进一步的推演。所以当你参加全副拍卖，你出价大写 B 的时候，你的报酬
或者的期望值就是你获胜的几率乘上奖品价值，减掉你的出价，那么它就等于奖品价值乘上 F of B 大写 B 减掉你的出价。到这里我们就推导出你参加这个拍卖的时候你的目标，你的目标函数是什么。这个东西就是你在选择你的价格大写 B 的时候要设法让它极大化的。之前我们在分析厂商的竞争，我们要先找到厂商的目标是极大化的利润，所以我们要设法写出它的利润的函数 ，OK， 是它的收入啊，减掉是它的这个销售量乘上这个产品价格，减掉产品的成本啊，诸如此类。同理，这里我们需要先梳理出你的这个报酬函数啊，是长这样。好，这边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继续推进。我们现在已经走过两个步骤了。第一个，我们先设想你的对手他是怎么样混搭不同的出价。第二个，我们厘清了你的目标，在你出价大写 B 的时候 ，OK， 你是这样做的。这里呢，我可以再稍稍的改写一下。其实你的目标就是要 max， 要极大化你的这个期望报酬，然后你能够选择的就是选择你自己的出价大写 B， 它不能是负的，它大于等于零，诸如此类。然后我们推进到第三步，我们整体的逻辑是说理论告诉我们一个混合策略的纳许均衡存在，然后我们要找在这个混合策略的均衡里面，我们要锁定对称的那个，就在那个均衡当中，两个竞争对手他们所采用的策略，均衡策略是一样的。好，然后我们要说的事情是在这些条件限制之下，我们要找到或是猜出那个均衡长什么样子，然后再证明它是均衡。如果我们要看，我们如果要聚焦的是对称的均衡，那表示什么意思？表示在均衡的时候，你的策略、你的几率分配，会跟一开始你猜你的对手会采用的是一模一样的，这是对称。所以在这个对称的假设之下，我们现在进行到第三步，光这个 symmetry 这个假设让我们可以往前推，必然在这个对称的均衡之下，你也是会在零到 m 之间所有的数字你会混搭，会随机出价，必然同样一个 m 是你会出价的最大值，然后必然你也是不会放弃，你不会有一个正的几率是出价为零，所以必然你的这个几率分配在零到 M 当中的这零到 M 之间是一个连续的，而且是严格递增的函数，表示每一个中间的每一个数字你都有可能都有机会被你选到，任何的区间你不会跳过，然后你也不会特别偏爱某一个数值，说我要有很特别的一个正的几率去喊它，表示你的行为在均衡的时候会跟你的对手一样。这个一样能不能够告诉我们一些额外的事情？如果在零到 M 当中所有的这个价格你都有可能随机出，随机的选到，那过去两个礼拜我们研究混合策略的时候得到什么心得？在网球比赛的时候，如果
往左发球跟往右发球两种做法，你会混搭运用，表示没有哪种方法比另外一种方法好，表示没有哪一个选项给你的报酬会比另外一个选项多。现在我们这个推论得到了，在均衡的时候，你也会用这个混合策略，然后把零到 M 当中所有可能的数字都混进去，这表示零到 M 当中的所有的数字，哪一个不管哪一个价格你喊出去，它带给你的期望报酬都会一样。如果我出价20元，带给我的这个期望值是最高的，是高过我出别的价格，我不应该混搭，我应该牢牢的就是喊20元就好。但是我有可能出19，我有可能出19.5，我有可能出19.87，我有可能出20，表示所有价格，不管我出高一点低一点，它带给我的这个报酬的，它带给我的报酬应该要是一模一样，只要不一样我就不会混搭，一定要一样我才会混搭。所以我们就得到了 You are supposed to be indifferent over any possible bit between 0 and n。 所以从这里我们现在得到一个条件，只要当你出的价格大写 B 是介在0到 M 之间，不管价格你怎么喊，你最后的报酬这样算起来 V 乘上 FB 减掉 B 都会一模一样。一模一样的意思表示这个大写 B 不管是多少，你的报酬都会等于一个同样的数值。这个数值是多少呢？我们现在还不知道，所以我设一个 K 放在这里。好，所以我这里就引进了一个新的参数叫做 K。 这个 K 所代表的意义就是在0到 M 之间，你不管出价多少，你最后玩这个赛局得到的报酬都是这么多。那我们现在对这个 K 有没有什么概念呢？可能哦，也不是可能，就一定，这个 K 照理说它应该要是一个正数，它不应该要是负的，它应该要大于等于零。如果这个 K 小于零，表示你参加这个赛局，然后在均衡的时候，你的报酬是小于零的。这会有一些逻辑上的问题，因为如果你知道这件事情，理性的你应该不要参加这个拍卖，理性的你应该不要玩这个赛局，或者是反过来，一个理性的你应该就如果被迫参加了，我就是100%的几率出价为零，这样子怎么样我都可以保证我得不到奖品，但是我也不用付钱，我的报酬我可以保证我的参加赛局的最低报酬应该要是零。所以这个 K 会是你参加这个赛局的这个均衡报酬，它不应该要比那个最低报酬更低。好， K 是多少是我们需要解的，但是现在我们知道它应该是大于等于零，它不应该要更小。到这边为止是我从这个对称的这个角度出发所得到的条件，只要你的出价在0跟 M 之间，那么你的报酬就会等于 K。 那因为我们就说了，你均衡的时候你的出价的确是0到 M 之间混搭，所以 K 的意涵就是你的这个均衡报酬。接下来我们就要进慢慢的往前推进了。如果 V 乘上 FB 减掉 B 会等于 K，是不是我们这个式子经过一些移项之后，我们可以慢慢理清这个 F 函数它会长什么模样？我把这个 B 移到右边，右边变成 K 加 B， 然后等号的左右两边我都把这个 V 等号左右两边我都同时除以 V， 所以就会得到 FB 等于啊K 加 B 除以 V。 我底下重新抄一次，投影片上面也有，完全只是代数，从上面出发我就得到 F of B
这个均衡混合策略的这个几率分配函数，就会等于我顺序调整一下好了，大写的 B 加 K 除以 V， 然后符合这个条件的时候是什么样呢？是大写的 B 介在零跟 M 之间。我第一次看到这个分析的时候觉得很神奇，就一开始什么都不知道，就是瞎猜，然后猜一猜，最后连这个几率分配的函数形式啊都会浮现。你说啊，这个 f of b 这个函数它会长这个样子，长这样你看到了，它对于大写 b 来讲，它是一个线性，它是一个线性的函数。然后在这个函数里面有些东西，大写的 v 是你知道的，是这个竞赛的奖品价值。大写的 b 是这个函数里面要输入的东西 ，OK， 是一个出价的一个门槛值。k 是多少 ？k 的意涵是你在均衡的时候所得到的报酬是多少还不知道，所以这个 k 目前为止还是 unknown， 是接下来我们要把它解出来的。然后这个几率函数，这个几率分配符合这个函数是在这个大写 b 介在0跟 m 之间，然后 m 是我们在均衡的时候有可能会出到的最高价格。我们知道它小于等于 v， 但它是多少也是不知道，是 unknown。 经过了这一番梳理，我们知道说我们在均衡时候的混合策略会符合这个函数，在这个条件之下，然后我们面对的有两个参数值是关键的，但是我们还不知道它是多少 k 跟 m， 所以我们的下一步就是要把 k 跟 m 算出来解出来。我们先下课，大家可以稍微消化吸收一下这个过程，然后等一下回来的时候我们完成这个证明的最后两个步骤。好，我们现在的目标是要去分析两个人的 open auction， 你跟你的竞争对手。然后我们走过几个步骤，第一个步骤你先猜你的对手会怎么做，第二个步骤你分析出给定你猜你的对手会用 f of b 这样的混合策略，你就可以计算你自己的期望报酬是多少。当你选定特定的出价大写 B， 然后我们套用了对称的这个条件。如果你的对手是用混合策略，然后我们现在要锁定的是对称的均衡，所以你必然也使用混合策略，而且你会在0到 M 当中所有的价格你都会把它混搭进去随机出价，表示这当中的每一个价格对你来说都一样好，没有哪一个价格是比别人差或者是比别人好。混合被混进去的东西一定彼此是一样好，所以我们得到了这个式子。这个式子经过移项跟简化，那这个 FB 的函数形式就俨然浮现。然后我们得到这里有两个参数是重要的，但是我们还不知道数值是多少的，包括你的均衡报酬 K 跟你们在均衡的时候最高会出价多少。接下来怎么做呢？先前就有些同学就很好奇，就把这个大写 B 等于0或者大写 B 等于 M 带进去。那实际上这样的做法我就称它为我们套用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s。 第一个，我们前面不是说了吗， f of 0等于0，你不会有一个正的几率是放弃的，所以你的出价小于或等于零的几率是零。 f of 0带到这个式子，
不是变成零加上 k 除以 v， 然后前面说 f of 零等于零，所以我这边一写，立刻发现零加 k 除以 v 要等于零，必然 k 是等于零。k 等于零 ，k 的定义是你跟你的对手参加这个赛局，在均衡的时候，你们所能够得到的这个报酬，所以 k 等于零就是你的均衡报酬会等于零。这个部分我们之后会讨论。大家花功夫、努力，然后参加竞赛，然后最后在均衡的时候，你参加竞赛的这个报酬的期望值是零。他的意思，可是明明获胜的人会得到奖品啊，就表示这个竞赛是激烈到一个程度，大家都是卯足了力，然后下了很大的功夫，做了很大的投资，到最后你会得奖的这个你会得奖的这个期望值，完全会被你事前的付出、努力、辛苦、投资这些抵消掉，啊，一切都是一场空。OK。参加竞赛的这个均衡报酬是零。好，我们来看，回到 boundary conditions， f of 零等于零。前面我们不是也说了吗？你因为你出的最高价是 m， 所以 f of m 会等于一。但是 f of m 如果把大写 b 等于 m 带进去，就是 m 加 k 除以 v。可是前面我们已经算过了，这个 k 是等于零，所以 f of m 就等于 m 加上零除以 v。但照定义，你出价小于等于 m 的几率是一嘛，所以这等于一，所以得到什么东西 ？m 除以 v 等于一，所以 m 就等于 v。我们把另外一个参数也解出来了。 M 的含义是在均衡的时候，你跟你的竞争对手最高有可能出的价格。那现在我们解出来，大家最高有可能出的价格就是这个奖品对你们的价值 V。 接下来我要做的事情是，我们能不能够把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就把这个均衡的混合策略，这个几率分配 F 把它解出来了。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用图示的方式来呈现。好，我现在 f of b 它最终是什么样子呢？它应该是 b 加 k 除以 v， 但是 k 等于零，所以它最后就是 b 除以 v。 在什么情况之下这个函数是 b 除以 v 呢？是在这个大写的 b 介在零跟 m 之间，但是 m 现在等于 v， 所以在这之间是这样。就一个函数，如果我们要把它完整的表达，那么其实它的数值会有一些不同的可能性。这个大写的 b 落在零跟 v 之间的情况我们已经解出来了。如果这个大写的 b 是大于 v 呢？因为没有人会出价高过 v， 所以当这个大写的 b 是比 v 大、比奖品价值大的时候 ，f of b 它会等于一。那接下来还有一个无聊的问题：当这个门槛大写的 b 小于零呢？没有人会出负数的价格，所以当这个门槛是小于零的时候 ，f of b 它就会等于零。好，完整的函数是长这样。那么现在，我就可以在这里把这个几率分配画出来。b 它落在零到 v 之间，纵轴代表的是几率会在零到一之间。这个函数长什么样子呢？大写的 b 当它是负数的时候，几率为零，所以会是黄色的这一段。然后大写的 b， 当它
比 V 大的时候，这个几率会正好等于一。好，得到这一段，中间是长什么样子 ？F of B 等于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我如果把它改写一下的话，就会变成是 V 分之一乘上 B。我们现在这是一个对 B 的函数，所以这是一个线性的。如果是某一个函数，它等于 V 分之一乘上 B， 所以这个函数对 B 来讲是线性的。当 B 等于0的时候，它是0；当 B 等于 V 的时候，它是一。然后这个中间的斜率是 V 分之一，所以我们就把这两点连起来。这一条黄色的线啊，就是这个我们的 FB。好，你说到这边为止很抽象，所以我先说，学过几率的同学，你们就知道说这样一个线性的几率分配函数，它代表的意涵就是 normal form distribution， 就是 uniform distribution， 然后它是均匀分配。均匀分配的意思是说，零到 v 之间，你会选择任何一个数字来出价的机会都相等。我现在假设大写的 v 等于100好了，奖品价值是100，然后这里我可以把它切成十等份，就是这个门槛是10、20、30，依此类推。当这个几率分配的函数是线性的，就表示什么呢？就表示我写在上面，当它是线性的，表示我 f of 10出价小于等于10元的几率，是10%。然后出价小于20元的几率 ，f of 20是多少？是20%，依此类推。那么我们也可以计算你的出价落在10到20之间的几率，就会是 f 20减掉 f 10。就等于10%，其他东西大家自己算。这表示什么？如果奖品价值是100元，当你用这个均匀分布的函数来随机出价的时候，你的价格落在0到10元的几率，跟落在10元到20元的几率，跟落在20元到30元的几率是一样的。所以你的价格只要是落在固定一个区间的宽度，你的价格落在任何一个同样宽度的区间的几率是一样的。它所的表达的意义就是，这个人或是你在玩的时候，你出每一个数字的机会是相等。这个是这个线性的几率分配，或是这个均匀分布所带来所要表达的意涵。到目前为止我们做了什么？到目前为止我们假设我们相信一个均衡，一个对称的混合策略的纳许均衡存在，然后在我们相信它存在的情况之下，我们猜，然后一路上把这个均衡所该有的样子，把这个混合策略的几率分配 F 把它建构出来了，长这样子，具体到我们每一个细节都能画出来。但我说我们用的方法叫什么？ Guess and verify。 我们到目前为止做的都是 guess，我们的猜的过程中，我们是不停的在建构，把这个均衡建起来。但是到这里还不能停哦，我们最后要做完最后一个动作 ，verify， 确认它是均衡，我们才能够继续讨论如何确认。我们到目前为止说，如果有一个对称的混合策略的均衡，然后
我们猜出来它会长这样，然后我要怎么样验证？我的验证方式就是要回到纳许均衡的定义。当你用 FB 这个混合策略来跟我玩的时候，我需要证明在均衡的时候，我使出的是最佳回应，反之亦然，要这样。所以我们检验一下我们刚才整个建构的过程。当你的对手是用这个 FB 这样的混合策略来参与这个赛局，而你也知道，你也预期到，我们要来证明什么呢？我们要来证明你出 FB 是你的最佳回应。好，但是我们刚才证明了什么？我们刚才证明的是，当对手出 FB 的时候，你的价格在零跟 V 之间，不管怎么出，它带给你的报酬的期望值是一样的，表示零到 V 之间所有的数字怎么出，对你来讲是一样好。然后我们在检验哦，你能不能出负数？不能出。你该不该出一个价格是大于奖品价值 V？ 不应该，那个是劣势策略，应该要删掉。所以你唯一能够选择的价格就是在零到 V 之间，然后透过这个我们可以计算，当对手玩出 FB 的时候，你的出价在零到 V 之间带给你的报酬都是一模一样的。既然一模一样，大家都是最好。当大家一样好的时候，大家都是最好。那考试全班都同分，大家都是第一名，这个概念。然后因为是最好，零到 V 所有数字都一样好，都是最好，都是最佳回应，所以你不管用什么方式去混搭它们，平均它还是一样，大家人人的分数是一样的，你不管怎么加权平均，大家分数都还是一样，所以怎么混搭都会是最好，所以你用 FB 的方式去混搭零到 V 之间的任何数字也会是最好之一，会是你的最佳回应。到这里我们才完结，我们才证明 FB 跟 FB 是互为最佳回应，我们就证明了，这是一个纳许均衡，然后是用混合策略是对称。好，逻辑上要到完成这个步骤才算完整。好，到这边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回到这个经济直观的部分，我们来理解走过这么多的分析，我们到底学到了什么观念？或者说这样的分析能够帮助我们怎么了解实际上的竞争会，这种竞赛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第一个可以看的就是奖品的价值，奖品的价值的大跟小会不会影响到竞争时候我们能够观察到的一些现象。如果大家面对到这个奖品，金牌变得更值钱了，第一名变得更值钱了，会发生什么事？我们透过这里来看，因为均衡嘛，你我竞争，大家是这个用uniform distribution 零到 V 之间均等的几率来出价，所以平均的这个出价会是多少？二分之 V， 零到 V 之间所有的数值，大家都有同样的机会会出那个价格，所以平均的出价会是二分之 V。那么当奖品价值提高了，那是不是表示这个二分之 V 也会跟着增加？所以 average bid， 这很直观，奖品变得更值钱了，然后大家平均来说更拼了。第二件事情是看不同的竞争者之间出价的这个差异有多大，大家的出价会落在零跟 V 之间， V 很小，大家的价格就集中在这个小范围， V 很大，大家的出价会散布在这个大范围当中，所以当奖品价值高，你会看到人跟人竞争投入的这个歧义就会增加，所以
这个 variance， 价格的这个大家彼此之间的价格差异啊的这个会开始变大。接下来一个问题比较有趣，在我们这个全副拍卖当中，我们现在分析两个人参加竞赛，如果更多人加入呢？若从两个人，其他条件都不变，奖品价值还是 V， OK， 从两个人变三个人，变五个人，变一百个人，变十万个人来参加这个竞赛，你觉得投入其中的每个人，大家平均来说会更拼，还是更自暴自弃？哇，答案好像已经写在投影片上了。More rivals lead to less aggressive bidding。更多的竞争者加入，会造成每一个人喊价的时候，不是那么积极。我的定义，如果你有很高的几率是出高价，比较低的几率出低价，我说你是积极的。反过来，如果你很低的几率会出高价，然后多数时候是出低价，那我说你是不积极，你有参与，可是不是那么积极。我们思考一下是什么样的机制，有可能造成竞争对手越多，大家参赛的状况是越不积极，是你身在其间，可是你就随便出一个低价赌赌看了，但是你不会常常啊出很高的价格，然后目标就是我要得标。这背后的原因是什么？这是一个 open auction， 是一个全副拍卖，所以你身在其间，你只要出一个价，你就得付这个价格，不管你赢了还是输了。所以你喊一个价格，它带给你的成本一块钱就是一块钱，十块钱就是十块钱。好，但是你现在当你面对一个竞争对手的时候，你知道他的行为是有点随机性，因为他不要你知道他要干嘛，你胜过他就好。你现在面对十个对手的时候，你要胜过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个对手，就我出的价格，我要胜过你，我要胜过你，我要胜过你。如果你们每个人都是用同一套方法来玩，那么我要击败很多对手才获胜的这个几率，是不是相对就比较小？给定我出同样的价格，那么当我面对越多的竞争对手，我必须要击败他们所有人，我才会是最高价的，我才会胜出，然后我的投资才会回收。那我面对越多竞争对手，我就知道我成为胜出者的机会越小，所以我出同样价格，面对越多竞争对手，我的这个价格能够带给我的期望报酬是越低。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似乎倾向我不要那么积极，我不要那么常出高价 ，OK？ 因为赢过所有人的几率，人越多，我要成为那个获胜者的机会啊就越渺茫。那么虽然我参加，可是我就姑且一试，我出低价的机会多一点，我出高价认真参赛的机会少一点。背后是这样子的逻辑。那么大家今天看完了我这个分析，如果对数学分析有兴趣的同学，大家可以回去自己解。你要怎么来分析 N 个竞争者参加这个 Open Auction 的赛局？但是，那我的投影片上面我已经有给大家答案，所以大家自己分析完之后是可以比对。但是我现在在投影幕上面，我直接给大家看分析的结果。两个竞争者的时候，我们的均衡的混合策略的这个几率分配是均匀分布，蓝色这条线跟我黑板上面画的其实是一样的。三个人变红色这条，四个人五个人，十个人，三十个人。先看结论，竞争者越多，这个几率分配的这条线它就越往上面拱，这是我们看到的现象。
那越往上面拱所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呢？我们看这边，我们就比较两个人蓝色这条线跟三个人红色这条线。我这里横轴要放的东西是大写的 B 除以 V， 我横轴放的是大写的 B 除以 V， 所以数字一代表这个门槛，大写的 B 正好等于奖品价值 V。 那这个 0.2 代表 B 除以 V 是 0.2， 所以这个位置所代表的正好就是五分之一的0.2 的这个奖品价值。我们现在就来看这里，那 0.2V， 我们来看蓝色跟红色。 0.2V 0.2 对应上去的这个数值所代表的是在均衡的时候你的出价小于等于奖品价值五分之一的几率是20%。对应到红色这条线，红色这条线所对应的数值是当你在三个人竞争的赛局当中，你面对了两个对手均衡的时候，你的出价会小于等于五分之一奖品价值的几率。所以我们比较两个人的时候跟三个人的时候，发现竞争对手增加了，你出价小于五分之一奖品价值的几率增加了，表示在你在参加竞争的时候，你出低价的机会增加，反过来你出高价的机会就减少。所以你发现这个几率分配的这个函数画出来，当它越拱，对应到的直观概念就是在均衡的时候，这些竞争者大家出低价的几率就越高，然后出高价的几率就越小，就连接到我们前面讲的直观，大家参与竞争就越来越不积极。然后最大的一个极端，我这张图纸给你画到30个竞争者，大家回去可以自己计算，我讲义上面有给大家数学式，100个竞争者或者10万个竞争者，那么最后解出来的这个几率分配基本上就会几乎是一个阶梯型的，在零的地方翘起来到将近等于一，然后之后就水平。表示什么？表示这个全副拍卖如果是一个100万人在参加，每一个人大家都处于自暴自弃的情况，我会参加，我就是绝大多数的时候我的出价就是那么一点点，1块2块3块，就是像买乐透一样赌赌看，然后偶尔我会突发奇想，我就毛起来出一个比较高的价格，非常偶尔出一个高价，绝大多数的时候是半放弃状态。在这样的拍卖这个均衡里面，我们得到的是这个是这样的情况，如果参与的人够多。好，最后我们来看大家参加这种 open auction 最后到底得到什么。我们刚刚已经解出来 K 等于零，就是每一个参赛者的均衡，每一个参赛者的这个均衡的报酬是零，意思是 There is no economic surplus to players competing in this open auction。 换一个方式说，两个人竞争的时候，平均来说你的出价是二分之一的 V， 然后两个人都是用同样的一个几率分配来随机出价，所以你会获胜的几率是二分之一，在你赢的时候你出的价格，在你赢的时候你得到的奖品价值是 V， 所以平均来说你得到的奖品是二分之一 V， 平均来说你出的价格是二分之一 V， 最后看起来好像你为了一个奖品做了非常大的努力，结果最后什么都不剩。大家对于奖品的这个追逐，人跟人之间的竞争，到头来这个竞争的成本把奖品的能够带给你的期望值全部都消磨光了，所以来回是一场空。这是这个 open auction 里面会出现到的现象。Therefore, the expected total 后面这个不管它，这个是 open auction 会出现的现象。这个现象是不是跟我们前面在看到的 Bertrand competition 厂商竞争，然后同时选择价格，你可以降价抢生意、抢市场，跟那个状况是不是很像？
当我们都可以各自选择我的价格，然后是降价抢市场的时候，只要我们的价格还高过边际成本，那么我抢市场就有利润。为了这个利润，我愿意牺牲我的毛利，继续降价，继续去抢。你跟我互相的做这件事情，竞争的结果让价格等于边际成本，到头来抢到市场的人，因为它的价格就等于成本，所以它的利润也是零。在这里也是一样的情况，只要参加一个全副拍卖，可以带给你正的期望报酬，那你就会想再多努力一点，奋力一搏，为了去争夺那个正的潜在的那个报酬的机会。但是你多努力，如果你输了，你的努力是没办法退还给你的。所以只要这个竞赛对大家来讲是有利可图的，你就会更努力，我也会更努力，然后我们的付出，我们的成本就会更高，我们会一直拼下去，拼到我们参加这个竞赛的平均来说报酬是零为止，我们就会努力到那个额度、okay。 所以这个就是叫做来去一场空的赛局，但是它捕捉到了一些写实的部分。好，到这边为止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的话，我也鼓励大家回去思考这个赛局的另一个变形。今天我们假设两个人参赛，然后这个奖品啊对两个人的价值是一模一样，但是如果两个人对这个奖品的这个看法不同呢？假设我们两个人，一号玩家跟二号玩家 ，V1 是奖品对一号玩家的价值 ，V2 是奖品对二号玩家的价值。如果 V1 大于 V2， 这个赛局在均衡的时候会演变成什么样子？我们刚才所分析的是等号，是等于吗？对，那然后我们看了一个对称的均衡。如果一大一小呢？一大一小会发生什么事？如果你是一号参赛者，你看到了这个状况，你会说不错啊，我参加这个全副拍卖，永远可以把我一号玩家的出价，我用 B1 OK 来代表一号玩家的出价，我永远可以把我的出价设为对手比较低的这个估值 V2， 比它再高一点，多一个 Epsilon。我出的价格可以设在对手奖品对对手的价值再多一块钱或者是一毛钱。在这样的情况，我知道对手不可能出比 V2 更高的价格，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就可以保证我获胜，然后我可以保证我最后得到的利润是趋近于 V1 减掉我出的价格，我是必胜啊，所以就没有几率是100%，利润会趋近于 V1 减掉我出的价格，我出的价格是几乎是 V2 了，所以是你说一号玩家带有这个优势，但是在均衡的时候，一号玩家会出这个价格吗 ？V2 比 V2 多一点点。不会，为什么？如果一号玩家出这个价格，对二号玩家来说，我必输，我也不可能出劣势策略让我的出价大过 V2， 我必输，然后这是我输跟赢我都要付钱的，所以我就不要参加，我的出价就为零。如果一号玩家用这种方式参赛，二号玩家的出价在均衡的时候就为零。可是如果二号玩家是不参加或者是一直出价为零，一号玩家的均衡策略会是出这么高的价格吗？不是，一号玩家可以出一个低价，用更轻松的方式赢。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两件事情，当两个参赛者他们奖品对他们的价值是不同，一高一低，
奖品价值高的那个参赛者，他是有优势的，因为他有办法可以保障他的这个他的报酬要等于或是非常趋近 V1 减 V2。然后第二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赛局还是没有单纯策略的均衡，因为一号玩家锁定在这个策略并不是均衡，因为当他这样做的时候，另外一个玩家会放弃。那给定另外一个玩家会放弃，一号玩家的最佳回应不应该是出这么高的价格，他应该是出一个低价，轻松赢就好。所以我从这里我们就会看到，在这个不对称的赛局当中，两个参赛者他们还是会用混合策略来竞争。一号玩家有可能出高价，有可能低，他会用混合策略；二号玩家也会用混合策略。那这个混合策略该怎么解？该怎么猜？怎么验证？大家可以回去思考，想一想。如果有问题卡住了，可以来问我，或者是问助教。然后第二个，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赛局里面，最后对两个玩家来说，他均衡的时候，他们的报酬会是多少？照理说，我们把刚才学到的这个直观的观念拿过来用，在均衡的时候，照理说，一号玩家所得到的这个均衡的报酬的期望值，照理说不应该小于 V1 减 V2， 因为一号玩家他永远可以选择出价是 V2 加上一毛钱，来确保他可以得到 V1 减 V2 这么多的这个报酬。所以在均衡的时候，他虽然是用混合策略，可是这个混合策略带给他的报酬的这个期望值不应该低过这个，只要低过这个，他应该回去喊这个 V2 加 Epsilon 100%的几率喊这个价格。所以混合策略带给他的这个报酬不应该要小于V1 减 V2。 所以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从我们这样的逻辑推论可以知道，在这个赛局当中，不再是人人都是零利润了，不再是永远是一场空。这个奖品价值对谁来讲最高？对那个奖品估值对最高的那个人，他最后在均衡的时候，他是可以得到正的期望报酬，正的利润，会是这样。那对二号玩家来说呢？二号玩家对于这个奖品的估值是比较低的 ，V2 小于 V1， 二号玩家会怎么做？在均衡的时候，他应该会参加。只要二号玩家参与这个竞赛，他觉得平均来说他可以得到正的报酬，他就会参与，他就会设法多努力一点点，去抢得到那个小报酬的这个一丝的希望。然后当他更努力，他参赛的成本就越高，然后他的这个均衡报酬被侵蚀掉的就越多。那所以到头来，二号玩家他参赛用混合策略参赛，他最后的均衡报酬会是零。只要不是零，就等于是有一块饼在前面，我就想更拼一下，为了去抢那个东西。然后当我更拼的时候，我额外做的投资，这些努力就把我未来有可能可以得到的这个小奖赏，就会把它侵蚀掉。所以二号玩家在这个赛局里面，他的均衡报酬会是零。一号玩家的均衡报酬会至少是 V1 减 V2， 但我告诉你答案就等于V1 减 V2。大家思考看看，猜猜看 ，OK， 在这个赛局里面均衡会变成什么样子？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混合策略这个主题，就讲到这边。那我们分析过两种类型截然不同的赛局，是包括是选项是有限个。网球、两性大战一些，还有选项是无穷多个，大家思考我们怎么去捕捉这个混合策略是要用什么样的数学方式或是逻辑的概念去刻画它。最后一点就是我上个礼拜有提到这个全副拍卖的这个赛局是不是跟我们 pricing on the internet 这概念有点像，只是好像是反过来。在每一个商家、每一个组别，你们有忠实顾客的时候，
你可以很轻松的维持高价，价格是100元，然后你就享受到来自忠实顾客的高额的利润。然后现在在 Pricing on the Internet 的那个商战游戏当中，跑出来的那群精明的消费者，是我们要抢的奖赏，是我们要竞争的奖品。当你只要能够胜出，所有的精明的消费者都跟你买，所以他们所带来的利润是大家在追逐的东西。那你为了要抢这些精明的消费者，你现在要做的不是出高价，你现在要做的事情是降价，降价，然后让你的价格最低可以抢到精明的消费者。你降价的过程当中，你的成本是什么？降价的过程当中，你就牺牲掉从你的忠实顾客可以得到的最好最满的那个利润。你只要从100开始往下降，你从忠实顾客这边能够收到的利润就开始降，这个是你的成本。所以 Pricing on the Internet 这个赛局是不是很像全副拍卖？反过来，你为了要去竞争，你是降价，降价你是牺牲掉，降价给你的成本是你牺牲了从忠实顾客那里来的利润，然后为了要去抢精明的消费者，是你们要争夺的这个 price 这个奖励。然后到头来，你降价如果降的不够多，最后你没有胜出。不管你降价降的，你在你降价之后，你从忠实顾客牺牲的利润已经没了，已经牺牲掉了。不管你最后赢得价格战还是输掉价格战，你从忠实顾客那里损失的利润都是已经回不来。所以 pricing on the internet 其实也是一种变形了的全副拍卖，然后只是出价高跟低这个颠倒而已。所以你会看到在 pricing on the internet 那个赛局当中，是不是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之下，参与竞争的厂商越多，大家会觉得降价抢市场的难度越高，大家就越不积极降价，出高价的几率多，出低价的几率少，完全是跟我们现在全部拍卖是一个颠倒的状况，可是背后的这个逻辑是相同的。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现在就结束混合策略这个主题，进到我们下一个主题，也就是跟这次的这个诚实擂台赛息息相关的。这个主题叫做Repeated Games， 重复赛局。在这个学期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很多的赛局，大家进行这个赛局都是一次性的。我处在 Prisoner's Dilemma 囚犯的两难处境当中，在这个赛局我们就玩这么一次，猎鹿我们就玩这么一次战争与和平我们就玩这么一次。但是真实世界里面很多不同人跟人、厂商跟厂商、国跟国的互动其实这个情境是一直在那边的。然后我们就日复一日，一期又一期会需要不断进行同样的赛局，但是一直有机会重玩一次重玩一次。那我们要来看在这样子的情况当中我们分析赛局会有些什么不同。那么我在这里，我就以囚犯的困境 Prisoner's Dilemma 为例来看大家 Prisoner's Dilemma， 然后说大家可以举两个囚犯或两个嫌犯或两个竞争者，大家这个赛局玩若干次，是否有办法让他们能够逃脱，能够跳脱出这个困境。好，所以我们现在重点是看这个 repeat games。它的定义就是 games where players are involved in the same or similar strategic situations for many periods in the world。同样一个核心的赛局，但是大家都是重复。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会不会有什么新的考量出现？当假想象一下我们的互动，
我们不止今天会遇到，明天也会遇到，后天会遇到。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如果你今天做了什么对我不利的事情，我明天在遇到你的时候，可能可以报复。你今天对我做了什么事情，我明天可以回馈你，或者是不理你，或者是报复。所以，我们今天的互动有可能影响到我们明天的相处状况，可能影响到我们未来的相处状况。所以，这个考量有可能影响到我们今天。我可能为了维系我们明天、后天我们长期之间的关系，然后当我思考今天我们该怎么相处的时候，我有什么？所以 future，we can use the future to affect the outcome in the present。未来可以改变现在。我们知道未来我们会继续相处。继续合作，继续遇到，或继续竞争，或继续斗争。那然后又知道我们今天怎么做会影响到我们未来的关系，所以考虑到我们未来的关系，反过来会影响到我们今天跟别人竞争和合作的沟通的时候的做法。那这个概念我们要怎么应用呢？我等一下会把投影片上的这个表也抄在黑板上，因为你之后会反复的会回来看这个表子。我现在把囚犯的困境放到两家厂商竞争的情境里面。我们之前在讨论这个网络价格战的时候，不是有过简化版本，两家厂商。我们可以形成一个默契，都出高价，平分市场，然后我们各得一半的独占利润。然后，但是我们也可以降价，设法胜过对方抢生意。但是如果你跟我们都处在降价互相竞争的状态，到最后市场可能还是这么大。然后价格被压低到逼近成本，我们彼此的利润都很小，厂商之间的总利润大幅缩水。我把它放到这个情境当中，所以我简化出来，我们的故事里面有两个，在我们的故事里面有两个赛局参与者，就是分外。跟分处，然后他们可以采取合作的态度，称之为 don't fight， 意思就是让价格保持在高档。那 don't fight 我就简写嘛，我就称为 DF， 是 don't fight， 或者是我们就是高度的竞争啊，杀价抢市场，我就称为 fight。那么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简化价格只有两种 ，fight 跟 don't fight，F 跟 D。那么双方都是 don't fight， 彼此各得到的报酬或者是利润是都是 A。我选择 don't fight， 你要竞争选择 fight。假设我得到 D， 你得到 C。我们两边都是互不竞争，维持高价各得 A， 两边都是高度竞争啊。假设我们彼此各得 B， 然后如果是我竞争你不竞争，我得到 C 你得到 D， 反过来你竞争我不竞争就相反，你得到 D 我得到 C。那这个故事才有趣才有意思。所以我做的第一个假设呢是 A 大于 B， 大家互不竞争，一起维持高价，你我得到的利润或报酬都可以高度竞争的时候 A 大于 B。
然后同时我假设 C 大于 A， C 大于 A 是什么意思？是在给定我的对手你采取合作的态度，不竞争的态度的时候，对我来说，我从不竞争转换到竞争，我可以抢到你的市场，我可以多得到一大笔的报酬，就是 C 大于 A 的 A。 我可以补充一下， Don't fight 是这个不竞争，反过来说它的意涵其实代表的是合作。 Fight 竞争表示大家是不合作，不合作我都先暂且称作一个 defect。所以这样子，这个两个选项就跟我们之前讲到合作的背叛，或者是这个保持缄默跟遭后啊，是可以连在一起的，可以想象。好 ，C 大于 A 表示在你保持合作不竞争的时候，我有诱因偏离到竞争，我有诱因背叛来抢市场 C 大于 A。同时，我也假设这个 B 大于 D，B 大于 D 表示什么？表示给你会背叛，你会不合作，会竞争的情况之下，那对我来说，我跟着不合作，我跟着保持竞争会好过啊！我傻傻的跟你合作，我傻傻的维持高价来抢市场，这样子。我们做这三个假设，那么你可以看到，第二跟第三个假设加在一起是什么意思呢？对一号厂商来说 ，C 大于 A。B 大于 D， 所以这两个条件加在一起，表示一号厂商它有优势策略。它的优势策略是竞争，它的优势策略是背叛对手。你也有优势，二号厂商也有优势策略，也是竞争背叛对手。所以这两个条件大家自己笔记，它的意涵是让这两个厂商存在优势策略。A 大于 B 是什么意思？如果两个厂商都采用优势策略，最后均衡会是右下角，大家激烈竞争，然后最后得到的报酬很少，少过双方都采取劣势策略的时候，彼此能够得到的报酬。所以第一条假设是让这个赛局成为囚犯的困境的关键。二三个假设确保大家都有优势策略会跑到右下角来，那么第一个假设是确保右下角这个必然会发生的均衡不比不上，对两个人来说都比不上，大家同时采用劣势策略的时候就得到左上角，这个第一个条件造成囚犯困境。二三条件是优势策略，第一个条件是囚犯困境。那我们先下课，然后等一下上课回来以后，我们来看让玩家脱离囚犯困境。我们等一下这堂课所要聚焦的就是这个赛局，符合事先假设的情况下，它是一个囚犯的困境。那我们要思考的问题是，反复的互动，不断的会再回来遇到彼此，是否有办法帮助这两家厂商从右下角得到 B， 能够跳脱，有办法进到合作不竞争的那种状态，让他们可以拿到更高的报酬，是可以的，不是什么问题。我们已经讨论过了，如果这个赛局就只玩一次，右下角这个对双方都不好的均衡没有办法避免。当然，之前我们讨论到，他们可以改变赛局，他们可以增加的为退差价交互持股的正方法。如果不允许改变的话，目前他们是没有解的。
那我们思考刚才前面我开始的时候说，一个动态的赛局或者是反复互动的一个基本精神是未来可能会改变现在。为了维系未来的关系，我们今天对彼此的态度跟竞合的方式可能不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赛局从一回合扩增到两回合。现在这两家厂商他们会遇到彼此，这个赛局会玩两次 two period， 能不能够解决问题，能不能够帮助厂商就发现，哎，我们可以合作不竞争跑到 AA 这个报酬来。举例来说，两家厂商一跟二他们同意用这样的方式去玩，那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都是保持善意合作不竞争，现在我们赛局会玩两个回合，第一回合第二回合。我说第一回合我们选择 don't fight， 也就是合作，但是如果第一回合有任何人背叛了，我用善意待你，然后你背叛对我，如果有人背叛了，那么我在第二回合的时候就改成竞争的对抗。你觉得这个方式会有效吗？我们会玩两个回合，第一个回合的时候我们就说，哎，我们第一回合大家要合作哦，如果有人不合作，第二回合我就改为背叛报复你。那如果第一回合大家都合作愉快，第二回合我们继续合作，理论上这个概念可以提供大家合作的诱因。Each firm is holding out a carrot and a stick to try to deter temptation for its rival to fight and get C. 在我刚才讲的这个概念之下，仿佛我提出了一个方案是有赏有罚的。第一回合如果我们合作愉快，第二回合我们继续合作，你可以继续拿到 A。 第一回合如果合作不愉快，第二回合我就不跟你合作，我改成跟你竞争，然后我们一起竞争只能拿到 B。 所以第一回合的合作可以让你第二回合拿到 A， 第一回合的不合作背叛会导致第二回合你拿到 B。 A 跟 B 一个高一个低，好行为得到高的报酬是奖赏，坏行为得到低的报酬可以称之为惩罚。那有没有用呢？如果用我们刚才的方式做，那就会发现什么？如果你两个回合都合作，两个回合都采用don't fight， 最后你第一回合得 A， 第二回合得 A， 最后你总额是 2A。 如果第一回合你应该采用 don't fight 是合作的方式，但是你改成是 fight， 也就是说你偏离了你们原本讲好的那个方案，第一回合你就偷偷的就背叛了，你选择 fight， 那么对你来说，对一个背叛者来说，第一回合他可以对方还是傻傻的继续合作选择 don't fight， 你如果背叛 fight， 你第一回合得到 C， 你比 A， 你得到的比那个合作的 A 还要多，可是会导致第二回合大家进入一个互不合作、互相竞争、彼此背叛的状况。你第二回合得到 B， 带给你的是 C 加 B。理论上，如果 2A 是大于 C 加 B 的，那么大家第一回合应该会有意愿，为了维系这个关系，然后虽然面对一个诱惑，说
你合作的时候我来背叛，我可以多得到比 A 还更多的 C， 但是我为了维系第二回合的关系，那么我克制住，我继续保持合作。理论上 2A 大于 C 加 B 会带来这个效果，但是真的是这样吗？这里的问题出在第二回合。这个赛局当我们进行到第二回合的时候，我们是没有未来的，不存在第二回合，就是最后一回合。第二回合是没有未来的，所以在第二回合的时候，如果你跟我在竞争，我们在玩这个游戏，如果你跟我在玩这个赛局，我们仿佛就是在玩一次性的赛局，因为 there's no future。 在一次性的赛局底下，我的优势策略是竞争，也就是不合作，你的优势策略也是 fight， 竞争不合作。所以在第二回合无论如何进到那里，我们都会彼此竞争。第二回合我们不可能玩出互相合作不竞争左上角的这个情况，不可能。第二回合只有一个宿命，就是我们在右下角。所以这表示什么意思？如果第二回合的结局是可以预先推算出来，只会有坏的结果，不会有好的结果，反推回第一回合，我们就知道我们第一回合今天不管怎么对待彼此，明天都只有棍子没有胡萝卜，明天都只有互相背叛的份，不可能存在我们今天处好了明天互相回报对方以善意，不可能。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就知道刚才所讲的那个有赏有罚，棍子与胡萝卜的策略，在一个两回合的重复赛局当中是不会发生。所以处在第一回合的时候，我知道我今天跟你合作，或我今天骗了你，到了明天第二回合，我们都一样是互相竞争、互相背叛。那所以回到今天，我就怎么做对今天好就好了。那对今天好的做法是什么呢？我有优势策略，不管你怎么选，我都是跟你竞争，我都是背叛你，就这样。好，我们这里已经推导了，在一个两回合的重复赛局当中，这两个参与者他们是没有办法跳脱囚犯的困境。那三个回合有没有用？三个回合，第三回合就是最后一回合。当我们活在第三回合的时候， We have no future， 所以我们大家都会用第三回合的优势策略互相背叛、互相竞争。反推回第二回合的时候，我们往前看，不管我们第二回合处得好还是不好，第三回合都只有竞争，都会陷在囚犯的困境。所以第二回合我能够着眼的就是如何极大化我第二回合的利益。那我这个回合我有优势策略，就是互相背叛、互相竞争。然后我再反推回第一回合， OK， 我懂 backward induction， 我知道我第一回合不管跟你怎么做，我们第二回合、第三回合直到世界的末了，我们每一期都是互相竞争，都不会有好的结局出现。所以我们看未来是只有罚没有赏，赏跟罚要同时存在，形成那个落差，才有诱因来帮助我们抵抗背叛别人的那个诱惑。但是如果我们看未来都只有一种结局，我今天不管怎么做都不会影响到未来，那我今天做的方式就很短视。我第一回合就是选我这个回合的赛局里面的我的优势策略，我们都是 fight 竞争，互相背叛。从这个逻辑推论下来，我们会发现重复赛局有没有办法解决这个囚犯困境的问题呢？我们现在从我们刚才分析了两个回合，我们可以分析三个回合。
那么我也可以接下来分析这个100个回合。第100个回合是世界末日，大家互相竞争。第99回合，世界末日前一天，大家知道未来没有希望还是竞争，一路反推，就发现重复赛局，即便是100个回合、20000个回合、40万个回合，我们用这个反推法的逻辑，大家都是从一开始的时候就没有合作的诱因，从一开始大家都选择 fight， 互相竞争。Since there's nothing to promote good behavior at the end of the game, firms will fight, and this reverberates backward throughout the game. 这个结论看起来是很悲观的。It's a sad conclusion. 但是我们要细想，这个结论真正在说的是什么东西？这个结论说的事情是，你我我们会反复的互动。但是只要我们反复互动的回合数是有限的 finite， 任何的 t 啊、哦，这个 t 是有限的，无限大不小于无限大，它是任何的数字，它多大都可以，只要是有限回合的重复赛局，我们没有办法解决囚犯困境的问题。但是我们接下来要思考的事情是，有限回合到底是什么样的概念？然后真实的人生应该要思考成有限个回合还是无限个回合的赛局，这里会有一点吊诡。面对到真实人生之后，大家会想说人的寿命都是有限的， OK， 我可能活最多120岁或者102岁，我可以算得到啊，下一个世纪我一定已经不在了。那么我们应该用有限回合的赛局还是无限回合的赛局来刻画真实的人生会遇到的状况呢？我先要讲一下我们这里所谓的有限回合的赛局，它真正的关键是什么？它真正的关键是你知道哪一天是最后一回合，它真正的关键是世界末日是哪一天，你是晓得的。你只要晓得，你就可以从世界末日那天去推算大家会怎么行为，然后反推世界末日前一天，然后一路推回到今天。如果你去检验我们的逻辑，你会发现有限回合的赛局，它真正的精神不是在有限，它真正的精神是你知道哪一天是最后一天，然后从那天开始，所有东西你都可以用反推法超人的逻辑一路算回来，然后得到一个非常悲观的结论。可是对应到真实的人生，很多时候我们不知道哪一天是最后一天。即便说这个时间来说，你知道你的生命有限，你知道我们这辈子我们会遇到彼此面对面的天数怎么样，它会是一个 finite， 会是有限。可是我们不知道哪一天会是我们最后一次相遇，我们不知道哪一天是我们最后一次交手，或是对手，或是合作。在真实的世界当中，我们不知道那个最后一天 end point to the game 是什么时候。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有可能，会不会有可能，其实无限回合的重复赛局的概念更能够刻画真实的人生？因为所谓无限回合的赛局，它其实所呈现的是我们会相处很久很久，久到多久不知道，哪一次是最后一次不知道。如果要捕捉真实人生的这个，特质，那似乎是无限回合的赛局更能够贴近，因为有限回合的赛局就预告了你知道哪一天是你的最后一天，而这个假设似乎有点不切实际。因为这样子的缘故，所以我们现在开始思考另外一个课题：重复赛局。但是 ，we expect the game to be infinitely repeated. OK， 我们会反复的玩这个赛局，反复的遇到这个无穷多次啊，不是真正的无穷。那个情况就大家玩城市擂台赛，我就告诉你，你们会对打100次到1000次，是多少你不知道，
你没有办法真正的掌握到这个，你知道一切终究是有限的，但是你不知道哪时候是最后。我们从这个概念来思考。This is only an abstraction. Think of it as a game being repeated for a really long time, with no one knowing exactly when it will end. 好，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个赛局，两家厂商可以玩无穷多次。那你觉得你们会用什么样的方式玩？这个题目其实就跟我们这次的作业很像啊 ，Golden Balls， 黄金球玩1000次。玩无穷多次，你会怎么玩？我能不能从我刚才有赏有罚的这个概念出发？所以假设你我们两家厂商啊，不约而同在思考这件事情。一开始我们善意以对，但是如果有任何人偏离了合作这个状态，率先背叛，那么下个回合我就会进入报复。我的报复就是不合作，就是开始跟你竞价。但是让我这样子思考，你骗我一次我就报复你一次，你打我一拳我就回你一拳。你如果背叛过我一个回合，那么我就报复一个回合，然后收手。收手之后，我们设法重修旧好，希望再重新回到互相善意、互相合作的状况，重新开始。我想思考的事情是我们能不能够约定一个这样子的策略。那么这个策略在我这份讲义里面，我称它为tit for tat。We agree not to fight. 我们不要竞争。一开始的时候 ，If my rival fights, I will fight in the next period. 我们讲好不要竞争，但是如果你率先开始跟我打了，开始跟我竞争了，我下一个回合就打回去。然后你也知道这件事情。然后 after one period of punishment， 所以我打回去这个状态，我就是称之为我是对你的一个处罚。我称之为 it's a punishment phase， 一个处罚的状态。在一个回合的处罚之后呢，这个结束，这个处罚状态结束 ，we will resume not fighting。所以我试着把这个概念做一个图示，横轴啊是我的时间轴。然后上面可以区分啊不同的回合，在一开始的时候，我称之为我们处在一个合作的状态 ，OK，cooperation phase。在这个状态当中，我希望。期待啊，我们大家都是不要互相竞争的，我们彼此都是用这个don't fight 的这个策略啊，也就是合作的策略来对彼此。如果我们可以一直维持合作，处在这个 cooperation phase， 我们就一直要延续下去，我们就一直合作到天荒地老。但是如果在这个过程中，有人率先开始，他应该处在合作状态，要不竞争的跟我合作。如果有人率先开始背叛，他从合作啊变成要开始跟我竞争，要背叛我。如果有人率先脱离了这个合作状态，大家的这个默契或者是约定，那么就会触发。我这个间隔需要写的大一点，不然。如果有人背叛了，就会触发让我们开始进入什么？进入一个 punishment phase， 进入一个惩罚 ，OK， 或者是互相报复。的这个阶段，在这个阶段当中，
因为是你背叛了我，所以我就报复回去，我会选择 fight。 从你这个背叛者的角度来说呢，你这一回合背叛了我，然后你也知道我会怎么反应，你有自知之明，所以你知道下一回合我会 fight， 会打回去。面对我会打回去，你在下一回合的最佳回应是什么？会是 fight， 不会是 don't fight。 OK， 所以任何处在合作状态的时候，我们讲好，我们大家都不要竞争，彼此合作。但是如果有人就背叛了，偏离了这个状态，就会触发了一个 punishment phase， 互相就是一个惩罚的阶段。惩罚的阶段，我被你骗了，我会打回去。你知道我打回去，你知道我会打回去，所以你的最佳回应也就是跟着我 fight。所以有人背叛的下一回合，大家会进入双方都是 fight。然后在我们 tit for tat strategy 底下呢，我们的这个惩罚的阶段就是只维持一回合。当惩罚阶段结束，我们说我们重修旧好，重新开始合作，好不好？那我们就再重新的进入cooperation phase。然后理论上在 cooperation phase， 大家应该都是要玩这个 don't fight， don't fight。这个是我们的tit for tat strategy。现在这个惩罚的阶段的可能性存在，让这个赛局出现了有赏有罚的结构。今天你好好的跟我合作，我们永远不会进入惩罚。明天我们继续合作，后天我们继续合作，我们每一期都可以享受到最高的这个 A 跟 A 的这个报酬。但是哪一期你为了贪图要从 A 增加到 C，你为了要贪图一个回合的这个诱惑，背叛我可以多拿 C 加 A 这么多。如果你为了贪图我这个东西，那之后你会被我反击，让我们现在互相竞争的状态一次。那如果这个东西会让你觉得这个报复会让你觉得这个惩罚会让你觉得痛，那有可能你一开始的时候就不会背叛，然后不会背叛，我们就一直持续在合作的状况之下。等一下我们要来检验这件事情，但是在这里先让我说明，我在投影片上用这样的方式来描述我们的策略。那这个策略我的这个描述方式其实是很完整的。一开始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做，之后面对什么样的过去，我们在现在该怎么做，所有的状况之下该怎么做，我们都写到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样子一个策略就是一个很完整的 contingent plan。 你可以想象你们在城市擂台赛里面要帮机器人写的那个城市，它要提供的就是一个 contingent plan， 它是要一个完整的全套的策略，然后告诉机器人遇到什么状况，在什么情况之下该做什么，每一种可能的情况你都要讨论到。 OK， 这个叫做 contingent plan。 所以在一个重复赛局当中，我们其实要思考的不单只是每一个单期单独回合我该做什么，你要思考的是一个整套的，当我们会反复遇到整套的这个策略，这个 contingent plan 是什么。好，那我们来看刚才这个 tit for tat，它会有用吗？那我们就做一些计算咯。在每一回合，当我们处在 cooperation phase， 当我们处在合作的状态之下，我们需要理性的思考，我该照约定合作，还是我应该偷偷背叛？那么我照约定合作，我可以得到 A， 在这一期我如果背叛，也就是你以为我要合作，你跟我合作，结果我背叛你。如果我背叛，我可以得到 C， 大家参考左边的。所以在任何合作状态的一个回合，我和跟你合给定你会合作，
我跟你合作我会得到 A， 我背叛你我会得到 C， 所以我背叛你我可以多得 C 减 A 这么多。那这个东西因为背叛而能够多拿到的东西，我就称它为诱惑，我称它为这个 temptation。所以在囚犯的困境的重复赛局里面，每一回合在我们合作状态之下，我们时时刻刻都在面对到这样的诱惑，我要不要骗你一下，为了多拿一个 C 加 A。 可是我如果这一回合我背叛你，多拿了 C 加 A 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会造成下一回合我们没有办法合作，下一回合我们必须会陷入互相竞争的状况，所以在下一回合我们会得到 B。 我在这一回合背叛你，我下一回合必然得到 B， 可是如果给定你会合作的情况之下，如果这一回合我不背叛我也合作，下一回合我们会继续处在合作状态，我们会继续合作然后得到 A。 也就是说，我如果这一回合我为了贪图这个诱惑拿到 C 减 A， 我在下一回合我原本可以得到 A 的，我现在会因此因为互相处罚而得到 B， 所以我等于会损失这么多。那这个值呢，我可以称之为punishment， 或者是 size of punishment。 当我们用 tit for tat 的方式来玩，我贪图今天的诱惑，我就会在明天得到 A 减 B 这么多的处罚。那这个处罚就相当于是让我明天，它刻画的就是我明天会因此而损失掉的报酬。我今天贪图 C 加 A， 我明天会损失掉 A 加 B。 那么一个理性的人照理说他就是做这个成本效益分析，看是我这个我背是看是我背叛的成本大还是背叛的利益大，我们就两边比一比。那我现在要需要说的事情是，我们现在做的分析其实是横跨不同的时间点多个回合的。晚一点我会跟大家讲，当我们要做跨期的分析的时候，我们可能要把利率的因素考虑进来，就是明天的一块钱对今天来讲可能并不是一块钱，明天的一块钱可能只值今天的一加 R 分之一，就是我们用利率折现回来。但是让我们现在先不管这件事情，让我们先假设一个最单纯，我们未来的金钱或未来的价值放到今天，它不会减损，不会贬值的情况。我们先看最简单的 no discounting 的状况。那么 tit for tat 有没有效，就看这两者谁比较大。在 tit for tat 的情况之下，如果我们这个背叛的成本，也就是 punishment， 是大过背叛的利益，也就是 temptation。就是 A 减 B 大于 C 减 A， 你就知道说我为了怕害怕明天损失掉 A 减 B， 我今天我就要放弃这个 C 减 A， 我就不要背叛了，我今天就继续乖乖的保持合作，然后拿到那个 A。 所以只要 A 减 B 大过 C 减 A， 你就可以想象 tit for tat strategy 就有办法可以维系，让两个人一开始的时候讲好互相合作，他们就真的一直互相合作，然后过程中没有人想背叛，也没有人敢背叛，然后就一直合作到天荒地老。囚犯的困境的问题就解决了。这个解决就是靠这个有赏有罚的这个机制或这个默契。好，所以我们算一下这个条件是什么。这个条件其实就是2A 大于B 加 C。只有在这个条件成立的情况之下 ，tit for tat 可以促进合作。2A 大于 B 加 C 代表什么呢？代表这个 A 要够大，大家都合作不竞争的时候得到的报酬要够多，然后代表大家互相竞争不合作的时候的报酬要这个够低，然后同时
身为背叛者，你能够拿到的报酬不能太高。在这样的情况之下 ，OK。但是我现在要问的问题是，我们现在是思考怎么样可以让人合作。如果这个不等式不成立呢？如果这个不等式翻过来了，我该怎么办？如果我们的状况就是诱惑大过这个惩罚 ，C 减 A 大过 A 减 B。如果真实的这个我们这个赛局里面大家的报酬或者是这些利害关系所估计出来的参数是这样 ，2A 小于 B 加 C， 那么 T for Tat 的策略就破功了，对不对？在任何处于合作的状态，你就发现我今天骗你，我未来你会处罚我，可是那个处罚很轻，不痛不痒的，我也不怕，所以我今天就你合作很好，我就骗你，我就背叛你，然后我就可以多拿到 C 减 A 这么多，然后下一回合我们就互相。就互相报复一下，然后再重修旧好。你以为重修旧好，然后我就继续骗你，因为我永远不怕你，我永远不怕你的报复，我永远不怕你的处罚。所以这时候怎么办 ？Tit for tat 如果没效，那该怎么办？你说改 A B C D， 可是 A B C D 是从这个竞争的环境，是我们背后的故事所推演过来的这个参数，可能环境我们没办法改变。那我可以怎么做呢？我们的故事是靠未来的赏跟罚来矫正我们今天的诱因，让我们大家不敢背叛，然后就维持我们合作。然后现在会合作不成，是因为未来的这个罚得太轻了。那我要怎么？所以理论上我是加重未来的那个罚，或加重未来的报复，就可以让你怕，就可以迫使你今天不要背叛我。那我可以怎么做？如果 A、B、C 这些数值不能改，我能不能够增加处罚的长度？现在 Tit for Tat 是你骗我一次，我报复你一回合。那我可不可以发展出一个策略，我称之为 Tit for Two Tat？如果 tit for tat， 你骗我一次，我报复你一次，这个报复的力道很轻。我如果打你一拳，你不会痛，然后我也没办法加大力道，那我就打你两拳，看看会不会有效。所以 tit for two tat 是什么情况呢？我们在合作的状态讲好，我们都不要竞争，互相合作。但是如果有人率先开始背叛，我们就进入了 punishment phase， 就进入了一个互相惩罚的阶段。但是我们这个 punishment phase 持续两回合，而不是一回合。好，你背叛我一次，然后我们陷入互相竞争、互相背叛的这个处罚的状态，保持两个回合之后，我们才重修旧好。才再度回到我们的这个 cooperation phase， 然后才再度回到这个 don't fight 这个状态。好，我们来看加大力道，就是这个双倍的处罚啊，一根棍子打了不痛，就两根。那我们看看这样的状况。能不能解决问题 ？Will this work？ 这时候我们所要做的计算是怎样呢？在 tit for two tats 的情况之下，你今天要背叛我，你可以得到 C 多得到 C 减 A， 这是你面对到的诱惑，这是背叛的利润。背叛所能够得到的这个好处，但是背叛的代价呢，是我明天会报复你，我后天也会报复你，会报复你两次，所以在未来的两个回合当中，你都会损失掉 A 减 B 这么多的报酬，双份的。所以我们刚才说，有可能 C 减 A 大过 A 减 B。可是，当你从
tit for tat 延伸变成 tit for two tat， 有可能两倍的 a 减 b 开始大过 c 减 a。tit for tat 处罚的力道不够 ，tit for two tat 我报复两次，有可能就够了。当 punishment 大过 temptation， 好，你的对手他一开始他不敢或不愿意背叛，他就跟你合作，我们就可以维持啊继续合作。大家可以自己的计算哦，相当于得到 A、B、C 之间是处在怎样的不等式的关系。但是你如果你说 A、B、C 的数值正好是C 减 A 也大过两倍的 A 减 B， 怎么办？那么我们是不是同样的概念可以继续的延伸？我们的概念可以继续的延伸，我们可以这个 tit for k tats， 你背叛我一次，我报复你 k 个回合。这个 k 可以是2，可以是3，可以是4，可以是100，这个 k 可以继续延伸下去，所以我被人骗一次，我就报复他 k periods k 个回合这么多，然后之后才再重新回到合作状态 cooperation phase。那么我接下来我要计算的就是，只要我面对到的诱惑 c 减 a 是小于 k 倍的。A 减 B， 我现在因为处罚报复 K 个回合，对方得到的总处罚、总损失是 K 倍的 A 减 B。只要这个只要 K 够大，就有可能这个 A 减 B 乘上 K 是大于等于，那这得到他的总处罚是大于他面对的诱惑，就有可能让他在这一期的时候不会背叛我，继续合作。这是我们思考的一个基本概念。我们在反复互动的赛局当中，我们设法建立了这个有赏有罚这样的架构。今天的合作或好行为会带到我们明天继续良好的关系、好的合作，维持我们彼此都有一个高的报酬。今天的背叛可能让背叛者得到一时额外的甜头，但是他需要为此付上代价。未来的一段时间啊，他会双方的关系不好，会进入一个低报酬，我们称之为一个处罚的时期。只要这个处罚所带给你的这个损失是大过背叛所偷到的这个甜头，那么就可以有可能在这个架构之下可以去遏制背叛的行为。那你可以说，整体状况之下，我们的处罚其实，对发动处罚的人来讲也是有代价的，因为当大家处在互不合作的状态的时候，是你的报酬低，我的报酬也低，所以我们会希望这个处罚不要太强，但是我们希望这个处罚又是足够能够矫正，为对方提供够的诱因。所以 tit for k tax 这个 k 是多少，有的时候是我们可以在策略上面可以选择、可以思考的事情。那有人把这个称之为棍子与胡萝卜的策略，所以我的这个报复的时候，我选择报复的时候，我选择竞争，我选择 fight， 那是我的一个棍子，然后我继续跟你维持好的关系，跟你合作，称之为 carrot， 是我的胡萝卜。那我现在要补充的事情是，在我们目前为止，为了简化计算，我们假设未来所出现的成本、未来所出现的利润，对今天的我来说是不会价值是不会折损的，可是我们真实的情况呢，并不是，常常就是明年的10000块，对于今天的我来说，可能不值10000，因为理论上，假设我们面对到的年利率是一个正的趴数，我今天有10000，我到明年可能变成是10500，就是会本金加利息。所以反过来，可能我今天有一个96000多，然后到明年变成是10000，所以明年的10000对今天的我来说可能不止10000。所以接下来我带大家的分析呢，要把这个折现、这个 discount 的这个东西考虑进去。那我就假设我们跨期，从这一期到下一期的这个实质的利率 real interest rate 是 R。我们从这里出发来看，
我们的分析可以如何改变。那我先定义，我先回到我们一开始的这个tit for tat strategy。OK， 我们先回到我们一开始的这个 tit for tat strategy。我们假设把这个 real interest rate R 考虑进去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其实下一期的一块钱，对今天的我来说，其实是只值一加 R 分之一。因为今天当我拥有一加 R 分之一的时候，我拿去存钱或者拿去投资，本金加利息一加 R， 到了下一期正好就等于一，这是我们这边会遇到的事情。那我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符号 NPV， 代表 Net Present Value， 就是我们的未来的这个收入跟成本结算下来的这个总值折现到今天的加总。那从这里出发，面对到 tit for tat， 我们可以计算，假设我们现在处在 cooperation phase 合作状态，我背叛的这个 net present value， net present value of temptation 就是发生在今天嘛，我可以多得 c 减 a， 但是这个 c 减 a 就是我今天多得的，所以我不需要用这个利率去折现。然后 net present value of punishment， 我今天背叛你了，我们下一期进入惩罚的状态，我会损失 a 减 b 这么多，可是不是损失在今天，是损失在下一期。下一期的一块钱值今天的一加 r 分之一，所以下一期的 a 减 b 就值今天的一加 r 分之 a 减 b。我们前面的黑板上的计算都等于只是把这个 R 当成是零而已，但是我们现在把这个 R 带回去，我们把这个利率加进去之后，你会发现什么事情？在 ABC 的数值不变的情况之下， R 只要越大， ABC 不变的情况之下， R 只要越大，未来的处罚从今天的角度来看就越不算什么。所以在一个高利率的情况之下，今天的诱惑看起来是很诱人的，未来的处罚看起来是不值钱，没什么好怕的。所以这个利率越高，这个 R 越高，大家越不容易合作。反过来 ABC 不变的情况之下，当 R 开始降低降低降低，分母降低了，整个分数的数值会增加，那处罚的折现值就更有机会比诱惑的折现值要更大。所以 as the interest rate increases, the punishment associated with the threat declines。然后 in a world with positive real interest rate, even the threat of perpetual punishment may not be enough to stay off fighting。 我们今天先停在这边，先跟大家分析 tit for tat 延伸到 tit for ktat。 下个礼拜我们会继续讲一个情况，就是这个 k 有没有办法非常大趋近到无穷大，你骗我一次，我报复你永生永世。那当 k 趋近无穷大，叫做 tit for infinite tat， 在那个情况之下的策略，我称之为green trigger strategy。 下个礼拜我会带大家分析在无穷多期的囚犯困境当中，大家采用这个 green trigger strategy 会发生什么事，然后我们来比较无穷多期之下双方互动可以出现的不同可能性，然后也会帮我们的城市擂台赛揭晓，然后我们来讨论不同的这些策略对战的时候，平均来说哪一种策略有最大的机会可以胜出，得到最高的积分。这是我们下个礼拜的主题，今天就先到这里。